昨天我们 BNI 永恩分会去聚餐的时候呢，发生一件我觉得蛮有趣的事情，就是我们在那边用餐用得很愉快，然后要回去的时候，就我们朋友就起身，然后桌子旁边就是墙壁，然后墙壁上面呢挂着很多圆的餐盘，很漂亮的艺术的餐盘当装饰品。然后我们朋友一起身的时候就碰到那个餐盘，结果餐盘就直接从那个墙壁上掉到地上来，就摔破了。那为什么会这么简单就掉下来，这么容易掉下来呢？因为那个餐盘它只是用一个钉子，然后就勾在墙壁上而已。那远远看起来呢，这个装饰很漂亮，没有错。可是呢，这个摆设的地方离人还有桌子实在是太近了，而且那个高度人一起身就容易碰到。结果我们那时候有点小紧张，然后跑去问店员说：“这个怎么处理啊？要不要赔偿啊？”然后刚开始呢，店员告诉我们说：“啊，没关系啊，不用，不需要啊。”结果我们就好继续就聊天嘛，准备要离开。后来那个隔2分钟，店员又跑过来说：“不好意思啊，那个我们这是我们老板的收藏啊，所以蛮珍贵的，所以要赔偿。”好，这时候呢，有趣的事情发生喽。一般遇到这种状况，你是怎么处理？好，就那时候我们在想说，哎呀，要不要去协调一下？结果呢，我们分会的周先生就站起来了，小姐，这个情形是这样子的，我告诉你，如果这个餐盘掉下来，打破了，而且我们人受伤了，我们可是可以向你请求赔偿的哦。你要搞清楚这个状况哦。如果是这个餐盘放在这个当成装饰品放在桌上，然后我们自己手痒去玩它，把它弄坏了、摔破了，那这个我们赔偿，这个没有，绝对没有争议。但是这个餐盘你们把它挂在墙壁上，而且它很容易就掉下来。你看每一个盘子都这么容易掉下来，高度又在人的高度，一起身就容易碰到，离桌子又这么近。还好我们今天没有受伤，如果今天我们受伤的话，那事情可不是这样子就能解决的。OK，他讲完这句话之后呢？那个店员就又跑去继续跟老板娘讲一讲这个状况，然后呢，直接把电话拿给我们周先生。好，我们周先生继续跟他用这个道理跟他讲，果然讲没几句之后，事情就摆平了，不用赔偿。所以我发现，其实我们每天发生在身边的事情，都是一些小故事。那这些小故事呢，其实带给我们一些体会，如果有用心去思考的话，尤其是我到这个永恩分会来认识了很多人，那每一个人的个性呢，还有他处事的方法都不太相同，那每一个人做事的方法都有他的优点，也当然有些人跟你不一样，啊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特色，所以我们去看待每一个人的优点，我觉得这个周先生让我非常的佩服，所以呢。该是自己的权益，我们就应该去争取。那我们并不会无理的去争取。但是有些事情呢，站在不同的角度去看的时候呢，其实会有不同的结果。好，跟大家分享，每天的生活都会有一些小故事可以让我们细细去体会，然后每天去品尝自己的生活。